史上最萌身高差，于炳念与他的小小舞伴能合作成功吗？小小舞王舞后也即将强势登场，这些小小选手全部都拿过冠军，有拿过冠军的请举手。爱尼亚舞艺全开全新特别企划小小舞王争霸赛正式开打，今天有三组拿过国内各大国标舞比赛冠军的小小国标高手将要在舞台上一较高下，超精彩的舞技请您千万不要错过。另外本土歌王蔡嘉玲、青春甜姐郭雅棠以及超 man 名模于炳念也即将在本周完成他们的第三支舞蹈明星舞王舞后争霸赛，进入最后倒数阶段，众所期待的冠军赛名单将要出炉啦！爱尼亚舞艺全开节目现在正式开始，马上欢迎参赛艺人带来精彩的开场舞。首先欢迎郭雅棠以及她的指导老师于玉谦，于炳念以及他的指导老师游淑婷，蔡嘉玲和他的指导老师邱凡席。接着欢迎今天三组舞技精湛的小小舞王舞后。也欢迎今天的四位金牌评审团。哇，今天现场非常非常的不一样，非常的热闹。是，因为我们第一季的明星舞王舞后争霸赛进入到倒数的阶段了。十二位艺人当中呢，我们今天要淘汰一位参赛者咯。是的，今天真的是非常关键的一战哦。另外今天要举办一个特别企划，那就是小小舞王争霸赛。没错，今天呢，从开场舞就看到了很多小小舞王舞后在现场哦。不过不要看他们年纪虽小，个个可是大有来头啊。对，问一下好了，有拿过冠军的请举手。不是，这位小朋友，你也长太大了，不干你的事。我问小朋友，等一下，我们是一组的，你跟他一组。不管你是不是跟他一组，你已经不小了。你手放下，不会，你就十二乘以三倍了。所以每一个总共六位小朋友，你们都拿过冠军啊，这么厉害啊！上电视不能说谎的，知不知道？你有没有说谎？没有。手会不会很酸？不会。好，可以放下来了。哦，小朋友就是这么可爱，他就不讲假话的。对，他们很天真，有什么说什么。现在就来问问六位小朋友，有没有人愿意跟后面大哥哥大姐姐一起比赛的请举手。哦，一个，两个，三个。哦，四个。四个。还是反过来问好了。那你问啊。那这样子哦，后面的大哥哥大姐们想要跟前面小朋友比赛的请举手，有出息一点。你们为什么不想跟他们比赛？我怕被他们笑。就是赢了应该的，输了你自找的。对，都不对，所以还是不要比。是，因为这些小小选手全部都拿过冠军，他们都很厉害。为什么问我们呢？你是不是想要来一段？没有，我们其实已经。你可以吗？想不想？来，史上最萌身高差，要不要？你们两个来跳一小段，好不好？可以吗？我们就即兴来。你可以吗？对不对？来，这个于炳念哥哥，你行吗？我跟你讲，自己坑哦，自己挖的，自己跳的，这也是史无前例。润吧，可以吗？可以。好，润吧。我真的觉得你真的不要跟他们比赛，他完全是很专业、很职业的。是是，你要去 follow 他，你要去带他，你完全跳你自己，连动作都记不起来了。人家是冠军呢，我们还没有
还没有赢得头衔。所以你为什么要挖洞自己跳，然后让自己出球呢？这样告诉大家就是他们真的很厉害。OK， 你的用意是在这。真的。所以可见呢，这六个小小舞王舞后呢，实力非常的坚强。那就先让我们稍作休息一下，好不好？太可爱了，这群小朋友。对大人来说呢，没有跟小朋友 PK， 我觉得你们的表情整个都松了。轻松许多了，放下心中的大石头。但是不要忘记了，我们会淘汰一位艺人。对，今天呢势必要淘汰一组。所以呢，我要抽签了，希望不是样样，因为你是唯一的女生嘛。好，第一组就是蔡嘉玲。告别了初次参赛时的手足无措，蔡嘉玲经过两个多月的国标洗礼之后，似乎逐渐抓到了舞蹈的诀窍，表现也越来越好了。然而目前总积分排名中等的她，想要挤进冠军赛五强，这次的舞蹈非常的关键，因此她也花了非常多的时间苦练基本步。这次的毛病又出来了，最主要就是手势啊，手势跟脸部的表情是比较要加强的地方。而为了快速矫正蔡嘉玲的舞姿，樊琪老师这次也特别使用了小道具作为辅助。但是从嘉玲的脸上很明显可以看得出来，她非常的不适应。walk， 走一个 walk， 先不要 check， 先打直，先走基本 walk， 往前走一个，脚尖或者巴黎脚。脚背。因为我一个习惯就是站着脚都会内八，永远跳舞永远都是内八，然后老师就把内八的脚的部分把它撑开，然后撑开的时候内侧又要夹紧，但是夹紧的时候怎么站都站不稳，那很难，真的很难。双脚内八的问题其实一直是蔡嘉玲舞蹈动作上最大的缺点，但是面临即将到来的关键第三站，她只能拿出背水一战的决心，拼命苦练。究竟蔡嘉玲的努力是否能在今天开花结果呢？敢有听到落雨声？亲像是别人在笑我，朋友的感情看甲这呢重，心爱的人甲你相共，哪会到今仔才知影？原来恁走甲这呢远，朋友的感情煞来放弃人。失望的心情无地方，相思的目眶来地讲悲惨，予我心肝头是疼几天，不忍心来听破你欺骗的话，莫再讲遐尼多，做一个无人熟悉、气氛的所在，烧酒一杯、两杯、三杯。笑过，无聊的祝福，今仔我无想要讲，只想要离开因两个，找一个无人熟悉、远远的所在，困好一个、两个、三个，只爱自由飞，对因来祝福，踏着轻松的脚步，心所爱的人在。谢谢蔡嘉玲、邱凡熙老师带来的《男人女人》。赞！蔡嘉玲，哇，你真的是进步神速，而且跳舞太有特色了。What's this？ 他太多经典了。对，而且是八股。波浪西山，七虎那首唱。怎么可以这么有特色，这么？
可爱有喜感，而且又可以看到他全力以赴那个拼劲。是，而且他真的产生很多非常有风格的动作。这个是什么？你在做的时候，所有老师跟着做，你知道吗？这已经是一个潮流了。哎，我们一起好不好？五六，右边来，左边，左边。那个记忆点太深刻了，不过我印象没有记错的话，你前两支舞蹈都是 tempo 比较慢的润吧，对，然后这次选择比较快的 cha cha， 我相信你也是在某个程度上想要突破自己，让给观众不一样的感受，所以这是你自己选的 cha cha 还是樊喜老师选？是我自己选的。老师本来要编比较简单的，我跟老师讲说，老师可以编比较难一点，因为这是第三支舞了。对。他自我要求也很高，也认为自己应该可以驾驭得了。我听说你有一个，算是技能吧，还是什么？进步，他进步很多。对，这是进步比较快。那你刚刚有抢拍吗？他刚，我们其实刚才在跳舞中间，我们有讲话。其实我也要爆料啊！上次老师爆我料，这次我也要爆料。请说，来来来。干嘛？其实有些老师都跳错了。然后都跟我说，你又跳错了啦，你快乐啦，你慢了，哪有，明明就对啊，我有公证人。谁？老师，因为樊喜老师哦，他的学生很多，所以对他的脑袋要记很多步子，所以他也不是愿意要忘记，所以你还是要谢谢他努力记你的步子。虽然你帮他努力的圆场，可是听得出来重点就是他忘记了。因为我帮他编的真的很难，有一些步子其实也好了。坦白讲，是我跟祖祖也有在跳，不太辛苦。真的哦，哇，所以我们就会把他当作是自己舞伴操练。我本来这只右脚已经快好了，现在换左脚。什么意思？什么意思？每次有一个步骤，就是我要往后嘛，往后我要前面恰恰嘛，然后他往后，他也会往后，就那脚跟就。哇！不过刚刚在跳舞的时候，也一直在嘴巴在碎念呢。你有数拍子啊？他在数 two and three four and one 刺。等一下，有哪一个动作是刺的？刚下腰下腰这个，然后恰刺，他就一直刺，这个叫刺。对对对，刺刺。你这么用心在这个舞蹈呈现，我觉得我们大家看的也非常非常的开心。来听听看他们对于这一支舞序有什么看法？佩玲老师，嘉玲真的这条舞跳得非常大气，而且潇洒，而且飘配。我觉得是飘配的欧高兄，而且他完全不在乎我们的眼光。而且自己非常有律动感的恰恰，我觉得他这个是一个很特殊的风格，你知道？我不知道怎么给分数，因为老师这是好是坏？我觉得对你现阶段来讲是好的，因为很吸睛。我们四位评审都被你那个 two three four one 那个切菜的手啊，虽然很好笑，但是。真的就是带动了那个现场的气氛，而且你很特殊的是，你那个律动感是非常好的。你对拍子的，你连颈椎、胸椎什么，其实它很难呢。要是像我们这样，我觉得很难，不好做。然后你的脚在跑的时候，你也不会有很严重的脚跟。相思的目眶内底讲悲惨，予我心肝头是疼几工。人心来听看你欺骗的话，莫再讲遐尼多。所以做起来，我觉得目前来看是可圈可点。但是下一次呢，你就不能用这一招险招了，因为不是每一次都可以用飘配的那种欧高兄的形象来迷惑我们。所以我这次是给你的分数还蛮高的。谢谢老师，谢谢。好，谢谢佩玲老师。心中那块大石头有没有稍微放下来一点呢？有，其实刚彩排的时候，我跳第一次，前面我就跳错了，然后整个人都慌了，整个人都在发抖。没想到在正式比赛的这一刻，你完全的把它展现出来。谢谢。蔡嘉玲用她的蔡氏风格，非常诙谐，非常幽默，来虏获了四位评审老师的心，到底可以获得到几分呢？评审老师，请给分。好，蔡嘉玲还有薛曼琪老师的第三支舞蹈选择了快节奏的恰恰恰。那么
前我分数来到84.1，点二很快，哦，跳非常快，点三还有没有？点四，很高，哇，哇，84.5分，竹南老师、佩玲老师84.4分，天面孔老师、蓝波老师84.5分，总积分252.6分哦，今天啊，对啊，哦，这当然是真的啊，你是目前完成第三支舞蹈艺人当中的第一名，掌声鼓励！哦，目前啊，这也非常不容易哎。我觉得很开心，因为我有进步了，我进步了0.2。除了进步一点点，你非常确定你不可能是在12位艺人今天要被淘汰的那一个，所以你还是有机会的。嗯，好，相对的，你也给其他2位艺人莫大的压力，于秉彦头都抬不起来了，他压力很大。那你希望抽到他吗？希望，他也希望，他也希望，赶快跳。到底谁是我们的第二组呢？哦，我们欢迎郭雅堂。郭雅堂本季的表现可圈可点。总是希望能够不断超越自己的他，这次也选择了一个有难度的舞科。这一次要跳的就是一个甜蜜蜜、两小无猜的伦巴。因为这次决定挑战舞步较慢的伦巴，因此为了让郭雅堂的肢体线条能达到最佳状况，刚开始的时间，玉谦老师都着重在修正雅堂的延伸技巧。我觉得啦，就是有点选错歌。在练习的时候，我发现这首歌就是会一直需要飘来飘去，可是又要很有力道，所以我觉得很难控制自己的身体。因此，郭雅堂特别找了一位现代舞老师来加强自己控制身体的技巧，但是短短时间的亡羊补牢，效果似乎不太明显。就是有针对我的身段啊，然后线条的部分，然后还有教我去做高低落差，但是我觉得那个韵味跟节奏好像做得还不是很好。既希望跳出符合歌曲甜美意境的舞步，又一心想让自己的动作做到尽善尽美，反而让郭雅堂陷入双重压力当中。究竟他今天的表现会如何呢？下雨也好。
谢谢郭晓棠、于玉谦老师带来的《梦很好》。哇，这支舞蹈给我的感觉非常的行云流水，非常的顺畅，看起来没有任何的紧张感，是一种很安定舒服的感觉，非常不容易，尤其是润把要把它驾驭得很好，这是相当高的难度，更何况秋千都搬到现场来，嚯，这个道具不容易啊。嗯，这个怎么找到这个东西的？这个啊，其实我是看了一位女神的表演之后找到的灵感，然后偷了她的道具。去年的民视除夕特别节目当中，侯怡君的世纪大秀正是从这个秋千上从天而降闪亮登场的哦。这个就是我上次用那个还留下来，只是稍微把它改装一下，是是是。但是我跟你讲，那个很晃，对，稳定性会你要自己去控制，所以不是观众朋友看到的这么简单。对，其实就跟偶像剧一样，就是所有的浪漫来的都是背后要付出很多辛苦，是假的。女孩们不要想要随便浪漫，要付出代价的。是。那你为什么要选润吧来挑战你最后的一支舞蹈？其实润吧是竹竹老师选的。哦，因为样样之前就是在跳第一支跟第二支的时候，大家都说他比较毛躁，比较浮躁一点点。音乐是他选的，那我觉得也很好听。但是音乐的难度在于他很慢，他的旋律也很慢，然后他拍子也是不是很清楚，那他必须要全神贯注的去数，因为我编舞的时候有时候编在拍子上，有时候是编在旋律上面，所以他必须真的要完全是静下心来，不可以有任何其他的，比如说脚扭了一下就闪神然后就不见了这样。对，所以其实这支我刁难他刁的蛮多的，那但是他刚刚最后这样的表现我还蛮满意的。哇，要从祖祖老师的口中说出很满意，那真的是要下了很多的苦心。我们听听看老师对于这支舞蹈他的感受是什么。郑竹南老师，样样，我要讲一下，我今天非常非常喜欢你的舞蹈，我终于看到不同样样了。第一个呢，这个画面非常唯美浪漫，呈现的非常跟这个音乐是非常符合的，这个故事的铺陈也非常漂亮，我觉得你很用心，我看到你的用心了。而且我看到一个不是很毛躁然后可以静下心来好好的跳舞的一个样样了。所以你有没有印象中我在第二次我跟你说，其实我觉得你有进步，但是我比较严苛，并没有给你很高的分数，因为我希望你是有能力做到这样的沉稳的一个样样。那我今天看到了。还有一个，我觉得你的基本有下了很多的功夫，因为今天这个舞序祖祖老师编了很多的基本步，我们 work 有分前进 work 跟后退 work， 还有一个是 delay work。 那你之前在这个部分要转圈之前你没有 delay work， 所以没有办法转得很稳。那我发现我今天特别特别看你的这个部分，你做了很多的改变，我觉得你进步很多，而且真的真的真的进入舞蹈了。所以我今天给你的分数呢，是一个可以肯定跟鼓励你的鼓舞你的分数。好，谢谢郑竹南老师，欢迎蔡嘉玲、邱凡喜老师来到舞台中央。今天到目前为止都是高手过招，是每一个人进步的幅度都非常的大。嘉玲，你看好郭雅棠吗？我看好她，我相信她也下过很多苦功，也很认真。对，我相信这支舞会呈现的分数会很高。到底是不是会像蔡嘉玲所说的拿到高分呢？评审老师，请给分。郭雅棠还有于玉谦老师，他们的第三支舞蹈选择了润把，非常甜蜜蜜的润把，到底可不可以让他拿下高分呢？好，这一遍之后的样样到底可以得到多少分？目前来到84.4，84.5，还会往上升吗？好，84.6，他的分数到底是多少？84.6分。竹南老师、佩玲老师、梁红老师84.6分 ，Kimiko 老师84.5分，总分253.4分。我相信样样
今天应该感受到很多很多。那当然，蔡佳玲分数差少了0.1分，我个人觉得虽然是小小的失败，但是虽败犹荣。是，你今天表现得非常好，谢谢二位。蔡佳玲今天的恰恰恰表现令人惊艳，获得了84.5的高分，看得出来她希望抢进冠军赛的强烈企图心。而郭雅棠本周的论霸也让人耳目一新，更拿下刷新个人新高的84.6分。目前郭雅棠与蔡佳玲的总积分排名高居第一二名，晋级冠军赛希望浓厚哦。接下来登场的是小小舞王争霸赛，今天三组厉害的小高手们，谁会获胜呢？你们谁有没有把握今天可以拿到特别企划的冠军？哇哦哦哦哦哦哦！哇！初生之犊不畏虎啊！看来大家都非常有把握。这样子好不好？在抽签之前，我想请问一下，有没有人自愿要第一个跳的？小朋友不敢啦，小朋友应该……哎呦！为什么？告诉我们为什么你想要第一个跳？我想要就有一个挑战的感觉。好，那第一个跳开不开心？有点紧张。哎，你，嘿，你为什么喜欢跳国标舞？你当初怎么知道有国标舞的？就是妈妈带我走路啊，然后就经过看别人跳。自己也想要跳。哇，妈妈带你走路去玩，然后看到别人跳你也想跳，请问那条路是什么路？大同路。那一样的问题，陈燕你呢？你怎么接触国标舞的？幼稚园的时候有律动，然后可是律动有限年纪，所以妈妈就带我去找另外的舞蹈，然后刚好就找到国标舞，然后之后就喜欢上了。所以你后来跳国标之后从来没有讨厌过吗？没有。真的？那这两位算蛮有缘分的，因为很多小朋友刚开始学跳舞时可能是爸妈硬帮他们报名，慢慢跳久才有兴趣。对，这两个一开始就很有舞缘呢。这么有缘分的两个人，比赛成绩也这么的亮眼。他们的成绩，君诺跟观众朋友报告一下，多么的令人赞叹呢！讲一个最新刚出炉的2016年的这个葫芦蹲杯国小拉低与摩登五项冠军，是相当厉害的10项选手哟。哇！既然是这么的厉害，今天要挑战的就是我们的拉丁舞，你们选择什么样的舞科来比赛呢？恰恰，两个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准备好，我们比赛要开始咯。好。好，胸有成竹，相信他们一定有亮眼的表现，欢迎二位带来精彩的表演。You don't have to be beautiful to turn me on. I just need your body, baby, from dusk till dawn. You don't need experience to turn me out. You just leave it all up to me. I'll show you what it's all about. You don't have to be rich to be my girl. You don't have to be cool to rule my world. Ain't no particular sign I'm more compatible with. I just want your extra time and your kiss. You gotta not talk dirty, baby, if you wanna impress me. You can't be too flirty, mama. I know how to undress me. Let me be your fantasy, and maybe you could be mine. You just leave it all up to me. We can have a good time. You don't have to be rich to be my girl. You don't have to.
谢谢孙承彦、杨佩莹带来精彩的恰恰恰。耶！架势十足，看完他们的舞蹈，我跟 Gino 只有两个字：汗颜。天哪，我跳的那个是什么啊？刚在看佩莹在做一些肢体动作的时候，可以发现她的柔软度是很好的，尤其她的有一些 wave， 哇，做得很到位。那这样子好了，你再做 wave 给那个后面那些大哥哥大姐姐看，好不好？什么叫 wave？ 好不好？来，来哦。而且他会 wave 完，还会直接劈腿。不过刚刚先前呢有提到他们是十项全能的选手，那今天呢既然拉丁舞都已经跳完了，分数也送出去了，是不是有这个机会秀一下你们的摩登舞给我们看，好不好？好。那摩登要跳什么舞科？华尔兹。欢迎孙承彦、杨佩莹带来的华尔兹。真鼓励，太不容易了。现在的孩子们都懂得自己要什么，然后他们都很认真的在他们的舞蹈领域上面去做努力，当然也要有一些压力。刚刚你们在跳舞的时候，你知道有一个非常犀利的眼神从那一边射过来，虾米？你知道是谁吗？老师。老师哦。我说的不是老师，老师看起来蛮人和蛮好的啊。哥哥，哪个是哥哥？举手。对，就是你。刚刚你的眼神很杀哎，你一直盯着他们，你是怕弟弟跳错吗？对。所以平常他在练习的时候，你也是这么严格的对待他吗？没有，是老师。你们两个真的今天表现得非常非常棒，我们听听看老师们对你们今天的舞序有什么看法好吗？李佩玲老师，你的看法。陈燕跟佩颖，我这次是第二次看到你，上次是在一场很大的比赛上看到你，然后我第一次看到你的时候就觉得被你们吸引住了。为什么被吸引？因为我觉得你们在跳舞是发自内心的快乐，尤其是我喜欢佩颖的表情，你的表情呢，很自然不做作。然后陈燕呢，你跳舞的时候身体非常的垂直，就是一个很好的男生的那个男舞伴的样子。然后你们两个是合作无间的，在所有的动作都非常的到位，而且动作都很大，很敢用身体抛出去。我喜欢你们的爆发力，还有佩颖的转圈非常非常的好，而且非常非常的快速。但我要给你一点点小小的建议，在佩颖的身上哈，你在站的时候会很想要挺胸，所以你的脊椎会侧面会看到一个 arch 的姿势，会一个这样 arch 的姿势。所以这样子呢，现在是小小朋友，所以不会怎么样，可是大了以后呢，就可能会长骨刺或者不舒服。好，那这个地方要改进，以后你的身体会动作会更大，因为你是很有潜力的选手，所以老师要再多讲一下。还有你的脚要注意，不要有时候一点点的内八，把它改过来的话，我觉得你以后是未来台湾很可怕、很可怕的一对小朋友。好，好，谢谢佩玲老师。听听你们加油团在看分数之前帮你们加油一下，好不好？好，加油团。哇，陈燕、佩玲加油！好，在他们的加油声中，到底陈燕跟佩莹是不是可以脱颖而出，成我们今天的冠军，拿到高分呢？评审老师，请给分。好，孙承彦、杨佩莹，这次的恰恰恰让大家哇惊为天人，小朋友怎么可以这么厉害？到底第一组可以拿下多少的分数呢？目前分数来到了84，哇哦！
哇哦，八十五！哇哦，85.1分。朱丹老师、贝玲老师85分 ，Kimiko 老师85.1分，蓝木老师85.2分。Oh my god！ 或许他们对这个分数没有太大的概念哦，但是告诉你。可以拿到85分以上的是非常非常厉害的高手才拿得到。我知道，因为安妮只拿了84分。真的是我们的忠实观众哎！看我们节目哦，那安妮送我什么你知道吗？巧克力。好，那我问你哦，你现在这样看过去，你觉得这三位在你们的眼里，一个你来代表好了，你觉得今天他们三个谁会比较厉害？你说中间这个男生吗？对。于秉彦。哦。为什么？因为刚才他的开场舞我觉得很厉害。哦，他不是乱说的哦，他都有在看哦。你刚刚不是在观天文吗？没有，我喜欢这个孩子。好，小孩子他们有他们的看法，虽然你伤了样样跟蔡嘉玲的心，但是他们会越挫越勇的，没关系。麻烦你为我们抽出下一组要参赛的小朋友到底是谁呢？你们谁？好，男生抽。你有没有希望是谁？小弟弟那一组。小弟弟。陈奕宏这一组。天哪！天啊，这么巧。好，那我们先谢谢陈奕宏跟佩颖回座休息，同时也欢迎陈奕宏、林丽妍上场。会很紧张吗？看完第一组跳完之后？还好。还好。小朋友没有在掩饰的，那奕宏会紧张吗？一点点。一点点哦，我觉得他们真的没有什么在怕的，因为他们的头衔也是响叮当。各位观众，他们就是105年总统杯儿童一级 A 组摩登五项冠军，以及拉丁五项冠军，也是10项来着。你们是几岁的时候就开始学国标舞的？我是大班。大班。大班。所以严格讲起来，你学几年了？4年。四年。那你呢？奕宏呢？1年级。一年级。那到现在学几年呢？3年。那你们一起搭档多久了？1年多。哦，所以其实大家都差不多一两年左右的时间。那当初丽妍，你为什么会喜欢国标舞？因为我本身就很喜欢跳舞，而且学校有社团。所以他好像喜欢到不只学国标而已，还学什么舞？你还会什么舞？芭蕾。芭蕾舞还有呢？还有嘞？还有现代舞。哇，你人生走得好快哦！才9岁，已经会3种舞科。他的人生应该是非常非常的精彩，只要是跟舞蹈有关系，他都非常想要去参与。好厉害！那你是什么样的情况之下接触国标舞？因为阿姨想让我运动，然后让我试试看，后来我就觉得很好玩，所以就来学了。哦，阿姨带你学国标，要让你运动啊！阿姨今天有来吗？有。在哪里？哪一个阿姨？哦。加油！你们一定第一名。加油啊！好。两个要跳什么舞科呢？街舞，这么厉害！好，欢迎各位带来精彩的表演。I love you so, hey, that's what you'll say. You'll tell me, baby, baby, please don't go away. Don't go away. But when I play, I never stay. So every girl that I meet, yeah, this is what I say. Run away, baby.
I love you so. Hey, that's what you say. You tell me, baby, baby, please don't go away. But when I play, I never stay. So every girl that I meet, yeah, this is what I say.谢谢陈以宏、林丽妍带来精彩的街舞表演。哇，非常轻快活泼的街舞，而且呢，重点我们的以宏，你刚刚在跳舞的过程当中，你吓死我了。你知道哪一件事吗？叫。那个叫还带动作。你可不可以再示范一次刚刚那个？你开头做了什么？除了这个动作，你吓到我，还有另外一个。以宏，他的资料显示他有学习过武术一年哦。2016年中正杯武术大赛综艺全团练少年 A 男组第三名。好高！想不到你也是武术高手，你愿意秀个两招你的拳，让我们看一下。愿意。你好厉害！哎呦，你刚刚吓到君龙哥哥了，因为虎虎生风啊。哇，你招招致命哎，怎么往我这边冲过来了？对，武功高强的易宏，你真的很厉害。那丽妍。你有学过芭蕾跟现代，对不对？对。你要不要趁这个机会也给他个颜色瞧瞧？我就可以做动作吗？哦，当然。你想要跳什么？跳芭蕾的一个举腿动作。芭蕾举腿动作，好。不容易，他的年纪这么小，他举腿然后做一些阿拉贝斯动作啊，我觉得稳定性很高，尤其他脚上穿的是有跟的鞋子，所以他一定有一定的功力。你芭蕾舞学多久了？学六年。我比国标还久啊。是因为芭蕾舞真的非常不好学，尤其对于我们东方人的肢体来讲，学芭蕾它是有一定的困难度的。好，我们就听听看其他老师对你们有什么样的看法。兰珀老师，你的看法？我会夸奖你们是你们的弹性非常的好，还有最重要是你们双人的一起努力打拼的那种感觉非常的好。而小小的建议的几个地方就是，因为小孩子在跳快舞的时候，其实来讲要他们稳定下来，每个拍子都准是有点难的，所以他们有时候跳了第一拍，可能就会有一个第五拍、第七拍会小小不见，他那个稳定性可能就没有那么好，因为兴奋嘛。然后我觉得脚步的那些细腻度，例如说他的点到底是脚尖呢，还是脚跟的小动作，可以让他清楚的落出来。那我觉得你们两个就会做得更好。接下来世代是你们的，因为拳怕少壮，今天你们真的有全力以赴了。好，谢谢兰珀老师。哇，老师这样赞美你们，觉得你们这么棒，听了有没有很开心？有。那我们要看分数咯。准备好了吗？好咯。好，邀请目前的最高分来到舞台中央。好，欢迎陈燕还有佩颖。我说易宏还有丽妍，我问问丽妍，你有信心可以超越陈燕他们的85.1分吗？有。陈易宏、林丽妍到底在这一次的特别计划可以拿到几分？评审老师，请给分。好，陈易宏、林丽妍他们的街舞非常的可爱，非常的青春，非常的活泼，到底能够打败我们的陈燕跟佩颖吗？目前分数来到了84.4.5，点六逼近了，点八，点九。85.1分，兰珀老师84.9分，give me five，yeah。
你知道几家欢乐几家愁？怎么？哦，差零点一分。你有什么话想要说？谢谢爸爸妈妈陪我来这边比赛。两位都表现得很棒，给自己掌声好吗？好棒哦！也谢谢易宏，谢谢丽妍，我们先合作休息。好，最后一组林振宇、林秋贤。好，欢迎。两位呢是姐弟档，你们搭档多久啦？两年。所以三组其实搭档的时间都是差不多的。是的，秋贤。你比较特别，他原本是学钢琴的，可是非常的跳痛，怎么又会变成学国标舞呢？被阿妈抓去学跳舞，刚开始就先练单人。你用抓这个字表示当初不是那么愿意，对不对？对，后来爱上国标觉得很有趣。后来爱上国标之后还有弹钢琴吗？还有。哇，所以他也是多才多艺啊。对，两个都兼顾，我没有浪费任何一个。是，那振宇，你也是被阿嬷抓去跳国标舞的吗？是。好，那你到现在，你被阿嬷抓去学国标舞，学了之后，你是真的喜欢国标还是被逼的？喜欢。喜欢。那你跟姐姐跳的时候，姐姐会骂你吗？会。这一个字是刚回答到现在最快的一次。既然阿嬷抓你们去跳国标，让你们学国标，表示阿嬷也是有学国标的嘛，对不对？阿嬷就是老师。就是哦。阿嬷就是老师。对。原来。所以在阿嬷细心的教导之下，你们才可以在各个比赛里面拿到冠军。所以在某个程度上，阿嬷对你们非常用心，对不对？对。那我要宣布一下你们的名次，好不好？他们刚刚才夺下2016年泛亚杯海峡两岸青少年锦标赛国小五项冠军，还有2016年台中市文化杯国际标准舞全国公开舞蹈观摩竞技赛国小五项冠军，都是冠军。海峡两岸也是冠军，在台湾也是冠军。哇，又是一组强者来着。是，好，既然是强者，那就问问看，二位今天要选择的舞科是什么呢？街舞。哇，欢迎二位带来精彩的表演。马上欢迎林振宇、林秋贤带来的街舞。
谢谢林振宇、林秋贤带来精彩的街舞表演。哇，他们身上是装了电池吗？怎么这么有活力，而且从头到尾都非常非常的从容。他们在跳舞的时候，我发现姐姐秋贤，她充满了那一种拉丁味的那种魅力跟自信感。你刚刚会不会有任何紧张的感觉啊？不会。所以他们的心理素质非常好，奶奶平常就给他们常常各自的去很多地方比赛，所以有这样的非常健康的心理素质。是。那我们就听听看我们的街舞王子，也就是我们的评审老师，觉得你们今天表现的好不好，想不想听？想。你知道街舞王子是谁吗？郑竹南老师。哇，你红了，你红了。郑竹南老师连这么小的小朋友都知道。好，郑竹南老师你的看法。哇，我不得不称赞现在的小孩子实在太厉害了。我要特别称赞一下那个振宇这一对跟秋贤，我觉得你们从头到尾都没有停止过你们的电力，然后你让整个现场的那个欢乐气氛都非常的一直从头到尾没有间断过，我觉得这是你们很不容易的地方。其实你们刚刚开始在某一些地方，因为那个振宇的部分有一点点太过于兴奋，开始有一点跑掉一点点，可是你很快就救回来了，你们的整齐度很快就回来了，我觉得这很不容易。而且在这个男舞者年纪比较小，而且他的舞龄应该是姐姐的舞龄比较久，对不对？对。可是这样情况之下，应该照道理应该男生会的控制掌控力会比较不好，可是我从振宇身上看到他的那种专注力，跟他可以很容易就两个的时间差是很接近的，可见你们花了很多时间在练舞，这是很值得称许的。然后呢，我要特别称赞一下那个秋贤，我觉得他就像刚刚怡君说的，你有一种舞台的那种魅力跟亮度，是一般的小女孩很少看到的。那我觉得从头到尾都非常的热闹，跟让我们觉得一直想要看到最后这样。可是要给你们一点点小小的建议，你跟前面两组呢有一点小小的差别，就是说你们的力道都很够，可是出去量就感觉停住了，有一点点这样没有办法再延伸。建议说像刚刚有一个小朋友叫丽妍，他就是有学芭蕾，所以他那个轴心线跟那个核心的力量感觉上比较 hold 得住，那你们力量会稍微散开这样。如果你们要再进步更多的话，我觉得要叫阿嬷带你们去学一点点芭蕾的训练，我觉得很基础的训练会帮助你们很多。你们今天看起来真的很亮眼，应该成绩会很好。谢谢老师。好，谢谢郑竹南老师。那接下来我们就要看分数咯，看分数之前邀请目前的最高分来到舞台中央。好，欢迎孙晨燕、杨佩莹来到舞台上。晨燕、佩莹，你们刚刚从你们的位置上走过来的时候，陈燕笑眯眯的，这个笑眯眯有一种是苦中作乐，有一种是认为自己非常的有信心，信心十足。你是属于哪一类？第一个苦中作乐。对。你认为振宇他们这一组跳得非常好，有机会胜过你们吗？因为以前比赛没有看到像他们今天这么可怕的舞技，所以让我吓到。佩颖有要讲话吗？你觉得呢？就是觉得害怕。害怕会输掉。好，这个很意外哦。秋贤，他们两个很怕你们哎，因为你们刚刚表现得很好，你的嘴角微微上扬，你在偷笑。你觉得有没有机会可以赢过他们？有。那振宇你呢？有。你难得这么有信心的可以回答肯定有，就表现你自己也觉得今天表现得很棒，对不对？对。好，刚刚在表演之后，一二组完了之后呢，其实第二组我们的艺虹其实有一点小小的伤心。那陈燕呢表现出非常大气运动家精神，说他们表现得很棒，而且他说了一句非常重要的话。陈燕你自己讲。他们今天的分数那个很高，然后搞不好连大哥哥大姐姐都赢不了他们。在
小舞者的身上，我们看到了运动家的精神，看到他们的友谊，看到他们跳舞是非常欢乐的。那接下来还是伸头一刀缩头一刀，来要看振宇跟秋贤今天表现的如何呢？评审老师请给分。好，姐弟档林振宇林秋贤刚刚的街舞哇，令现场真的是活力四射，没想到这么小的身体充满了无比的能量，到底能不能够拿到好成绩呢？目前分数来到了84.8、84.9、85，还有没有？85.1，还有没有？还有吗？还有没有？还多一分吗？还有没有？85.1分，朱丹老师85.1分，佩林老师、莱木老师85分 ，Kimiko 老师85.2分。开心吗？今天这个小小舞王舞后争霸赛，让我们做大人的跟很多的哥哥姐姐都学习到很多，真的真的非常非常的开心。当然今天的易宏跟丽妍也表现得非常好，真的。易宏，来，我们一起来到舞台中央，来，欢迎两位，我们到舞台中央来，这边，来，易宏。还有丽妍，你们两个也非常非常棒。其实你们的分数只差了0.1分，好近哦！你们还是非常棒的，所以我们不要伤心，不要掉眼泪，我们把舞练好，下一次再来挑战，用自己的舞技，然后赢过他们，好不好？好。以后好不好？好。眼泪擦干，告诉自己，我是最棒的，好吗？不要给他点时间，很棒很棒。对，不过最后我们还是要恭喜我们的陈燕、佩莹还有振宇、秋贤同时成我们今天的最高分。是的，他们都是我们今天的 MVP， 个别获得5000元奖金，恭喜恭喜恭喜！紧接着，明星舞王舞后第三组艺人即将登场，继蔡嘉玲、郭雅堂陆续拿下高分后，让马上要上场的俞敏念倍感压力。我觉得今天呈现出一个很特别的氛围，已经不是在舞蹈舞技上去做评论，而是在人生的一个面对舞台、面对你所喜欢的舞蹈或是挑战的一种态度问题。所以秉彦，你的心情非常沉重，为什么？我不喜欢没有准备好，非常不喜欢。没有准备好，对自我要求极为严格的俞秉彦来说，是最不能容忍的事。然而这次，他却是在距离比赛只剩4天的时候，才第一次与老师碰面，而且还是刚下飞机，急急忙忙赶来的。出国宣传戏剧的关系，俞秉彦的练舞时间被压缩到了最紧。尤其这次的舞科还是从未尝试过的论法，巨大的压力几乎让俞秉彦完全失去信心。慌，害怕，担心，担心没有时间的论法，其实好像很简单，那其实就是一些慢慢的，没有那么快。但是其实越慢。这一次真的非常担心，因为今天是我们第一次练舞，距离比赛只剩下4天。那伦巴是一个需要基本步非常扎实的一个舞科，那我真的很担心这次的成绩没有办法比上一次跟上上次还要高。虽然心里焦急万分，但是面对所剩无几的练习时间，俞秉彦唯一能做的就是奋力苦练，而且还坚持从最基本的舞步学起。越慢越容易让人家看到破绽，难不难？还蛮难。之前我原本想弃赛，我是真的有这个打算，因为我觉得说如果没有时间做准备，与其在台上或让观众朋友们看到就是李丽大大的表现，我会上场。
但是越是心急想跳好，于炳彦的状况却反而越糟糕，甚至到最后他连舞步都开始记不住了。最关键的第三支舞蹈，于炳彦却面临着与时间赛跑的困境。相较前两次令人惊艳的大黑马表现，今天背负着沉重压力的他，还有机会更上层楼吗？我愿意为你，我愿意为你，我愿意为你被放逐天际，只要你珍惜那与我回忆，我什么都愿意，我什么都愿意为你。思念是一种很缺的东西，如一水洗，无声又无息，出没在心底，转眼吞没我在寂寞里，我无力抗拒，特别是夜里，我想你到无法呼吸，恨不能立即朝你狂奔去，大声地告诉你，愿意为你，我愿意为你，我愿意为你被放逐天际，只要你真心那爱与我回忆，什么都愿意，什么都愿意为你。谢谢于炳彦、游淑萍老师带来的《我愿意》。哇哦，于炳彦除了会演戏，是一个优秀的模特儿，会跳舞，歌还唱得不错，而且胆子够大，竟然敢清唱。哇，开头这一段就让大家非常的惊艳呢。另外一件事情，我想确定一下，当你清唱完之后，音乐一下，那个歌是你唱的吗？我愿意为你，我愿意为你被放逐天际，就算多一秒把爱人弄回你，什么都愿意，什么都愿意为你。原来主唱者是蔡嘉玲。不是他了，真的不是他，他只是觉得说他可以唱这条歌。啊，不是你唱的。是啊，我刚才想说蔡嘉玲唱国语的时候好帅哦，完全没有台语腔。我真的觉得可以证明一件事情，刚刚嘉玲的声音跟他放卡拉出来那个下了音乐也蛮像的，然后跟于炳彦
也蛮像的。想问一下，老师分数打完了吗？早就送出去了。啊、那我就可以自然而然公布那条歌到底是谁唱的了。是谁唱的？来，我们老师说。是一位香港的朋友，那他没有发片，但是我觉得这首歌很适合秉彦，那他也同意让我们使用。哇，好特别的一个感觉啊！这首歌真的太多惊喜在里面。对，其实我觉得秉彦你的专注力很好，所以你其实让人家觉得你这个舞，你们两个是 together， 是很在一起的。所以当你的情绪满满的在里头的时候呢，我们不会去管你练了几次，我们看到的结果是你还是有很强壮的身体，很好的那个男性的在跳舞，跳国标舞的那样子，保护女孩子的样子。虽然你可能只有练这几次，可是你呈现出来是 perfect， 我喜欢这条舞，非常棒。哇哦！好，谢谢佩玲老师。老师说 perfect。是啊。从他口中里面要讲出完美，那是很困难的一件事情。所以你知道前面那个眼泪，我觉得他骗人的，真的骗人的。于秉彦，我这是什么世界？这是一个公平的世界，我们直接来看分数。是亚他上来，来，目前最高分是郭亚他和于谦老师，请到台上来。哎。我们今天才说你成熟，你可不可以撑完全场啊？因为他上次斗牛很高分，所以我要下台。差不多，我还没学啦。好，于秉彦面对第三支舞蹈，到底可以拿到多少分数呢？评审老师，请给分。于秉彦还有游淑婷老师，第三支舞蹈选择了自跳以及自唱。到底他们的我愿意能不能够击败强敌呢？目前秉彦的分数来到了84.3，84.4还会不会往上升？再点五了，还有没有？还有没有？好，目前跟杨洋同分，会不会超过84.6分？竹南老师、佩玲老师84.6分 ，Kimiko 老师84.7分，南波老师84.5分，总积分253.5分。所以于秉彦目前的分数是积分253.5分，也就是目前暂居第一名。于秉彦的分数揭晓，同时也代表邱佩琪遭到淘汰。虽然这一次没有机会可以进入冠军赛，但是呢，我真的很谢谢《武力全开》这个节目，让我有机会可以参与到国标舞比赛，然后也是我从来没有接触过的舞。那如果之后有机会的话呢，我也会想要接受更多不同的挑战。其他的参赛者，你们要加油哦！有机会呢，我会再回来的，等我哦。最后，我们要非常恭喜郭亚棠、于谦老师，还有游淑婷还有于秉彦成我们今天的最高分。是的，两组并列我们的 MVP， 获得10,000元奖金。恭喜杨洋，恭喜秉彦。是，谢谢你们辛苦了。